不怕太幸福，定制90%美好的未来。意思是说什么，大家也应该有看过那个吸引力法则的书啊，就是按照你的 attitude， 你怎么想，心里怎么想，然后往这边就是定制，才会未来发生。所以我常常就说发愿不如发好愿，意思说不要发怨气，就是不要一直有怨气啊，不满意啊，未来担心啊，恐惧，不如就是发好愿，就是好的愿景啊，就是未来我可以能怎样，就说前一章我在讲的，就不生气。今年我就是比方说天天生气，我就说一个礼拜3天不生气，能不能做到执行，就是这个就是人生是一种修炼啊，所以就是都是功课。就是比方说啊，去年很乱，然后今年我要发愿就是不生气这件事情，先一个礼拜一天就是整天就不要生气，能不能做到，就这样子。然后在2-3个月以后，然后甚至就是到一年的时候，能不能做到就是说你7天里面60%是不生气的状态，那人生就成功了。所以就是说第一个你一定要设下好的愿景，就是目标，这样人生才会进步。如果你没有这样的话，就是你人生就是没有任何的改变。大家都有讲道理，然后要放下，不要有怨气，不要生气，大家都知道生气不好，抱怨不好，怨气不好，然后这些种种的生活点点滴滴我们大家都知道，道理都大家都非常清楚，没有人不知道，没有人说生气是好的，帮助他人是好的，但为什么大家都做不到？因为你第一个你没有这样的 attitude， 强烈的意愿，就是发愿，你发愿以后就强烈的去做，去执行。所以就是说我们在讲，就是说做善行的时候要有个善念，要有个善心，还有善行，就是意思说去执行，然后持之以恒，就是这四件，就是一直不断的，这个就是要有念头，要有心，然后就是要有这样的执行能力，然后变成习惯，持之以恒，才会真正是变成这样的。所以就是我们预防医学，我们在讲改变我们的坏的习性，从身体上的坏的习性，就是从坐姿站姿，从你的生活饮食，你吃的饮食是什么坏的习惯，就比方说你每天大鱼大肉，能不能一个礼拜3天吃素，然后大部分时间比方说早中都是吃素，晚上吃一点肉，你的坏的习性能不能改变，你有抽烟就把烟戒掉，或是酗酒的情况，就是把酒就少喝一点，不要一直酗酒的状态，然后没有运动的习惯，就是一个礼拜3天的运动，然后每次心跳超过就是130下，然后30分钟。其实这些都是好的习性，把坏的习性改掉，然后有好的习性出来。然后心理上的，比方说从身体上的，从生活饮食的上面，然后你的心态心理上面的怨气也少一点，生气也少一点，然后不满意也少一点，点评也少一点，然后就是开始看内心的世界，释放出你自己身体里面的 DNA 的天赋，就比方说好的善心的能量。我在讲就是身体里面有很多的 DNA， 坏习惯的 DNA， 癌症的 DNA，好细胞的 DNA， 长寿密码的 DNA， 什么身体上有很多很多的 DNA， 我们把这个 DNA 好的 DNA 我们浇水，放到阳光去，有些好的习性就是从心理，从身体上面，从细胞的角度就把它助长好的东西，坏的东西我就断绝，就是断绝它的那个所有的肥料也好，水也好，阳光也好，就是不给癌细胞饿死它，它不会成长。坏的习惯，心里的怨气，坏的脾气，你把这个 DNA 阻断掉，用忍辱心的概念就把阻断掉，不给它水，不给它阳光，不给它肥料，有一天累积的时候，它自己会枯燥掉。好的越来越多，好的 DNA 一直在助长，一直在助长，从身上，从细胞，从组织，从器官的坏的原料越来越少，越来越少，没有的时候，你一辈子才会得到健康、快乐、开心。你一定要有一些 attitude， 然后去执行，练习变成就是习惯，意思是好的习性哦。
把好的 DNA 就是越来越助长，助长也变成好的细胞、好的组织、好的器官、好的健康的老化，才会达到这样的目标。所以这些都是我们在讲预防淤血是一种练习，甚至我可以说预防淤血是修行的概念，就是说修什么，就是修你的行为，身上的行为、说话的行为，然后心理的行为，这些都是练习，练习了才会得到健康。健康不可能天上掉下来，就是 吃一个神药或是仙丹你得到健康，天下没有这样的事情，一定是从生活习惯、从你的心态、从身心你的角度去改变你的坏的习性变成好的习性，日夜累积，持之以恒，你才会真正达到健康的目的。